施家小姐姐的抛空阐述开始了。待腰椎麻醉生效之后，我们开腹壁，我们可以看到饱满的小子宫。我们用钳子来代替助手稳定子宫。当我们切开子宫的时候，会有一些羊水和胎粪涌出来，这都不要紧。找到宝宝的头，我们缓慢将它拉出来。这个时候妈妈可能会感觉到一些拉扯，不要紧的，看，宝宝已经出来了，宝宝很健康，还在冲我们吐舌头。然后我们娩出胎盘，缝合子宫并注入缩宫素。如果觉得针法犀利的话，请给我一个双击吧。十月怀胎虽然辛苦，但当你看到宝宝的第一眼时，你会发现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接下来为他缝合伤口，市面上大部分去疤产品效果都不明显，不要上当哦。我是水果医生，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手术，了解健康。芒果小姐怀孕40周，我们先来听听胎心。胎心正常，发现胎头过大，娩出困难，准备侧切，局部麻醉之后剪开会阴部。我们现在开始用产钳助产，帮助妈妈生产。大家可以看到小宝宝马上就要出来了，头已经出来。这个时候发现脐带绕颈2周，我们解决这个问题，缓慢轻柔地绕开脐带，避免损伤宝宝。宝宝已经顺利娩出，这个时候我们切断脐带，紧接着我们帮助妈妈娩出胎盘。胎盘娩出之后，我们将妈妈的侧切伤口缝合，侧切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避免会阴撕裂所导致的产后漏尿。最后点颗小爱心，祝你好运。急诊120送一车祸患者入我科，急需抢救，重症监护手段已安排就绪，查体发现左肺呼吸音弱，可见大面积淤青，给予完善术前相关检查，背皮准备急诊手术。术前背皮已完成，缓慢切开患者胸壁，分离周围组织。患者术疼痛难忍，请主刀医生双击屏幕。双击已完成，疼痛缓解，可见肋骨骨折，上太夹。第一个太夹已安装完毕，第二个太夹安装完毕，此时肋骨骨折已结合，抽出胸腔积液及术中出血，关闭胸腔。下面我们开始为患者缝合胸壁，用超级细的可吸收线来间断缝合胸壁。此时患者再次陈述术区疼痛难忍，请主刀医生点击关注解除疼痛。此时患者的肋骨骨折切开复位固定术手术完毕。我是水果医生，带你了解更有趣更真实的医疗生活。13岁男童急诊送入我科，查体左侧蛋蛋肿大，怀疑扭转坏死，急诊手术。请麻醉师双击屏幕给予局部麻醉，局部麻醉生效，切开皮肤可见水肿鞘膜。请1号助手2号助手双击屏幕右上左上固定鞘膜，辅助我切开，缓慢游离鞘膜，发现肿大坏死的蛋蛋。请助手固定左上左下右下手术视野，缓慢游离出肿大坏死的蛋蛋，同样方式游离出右侧健康的蛋蛋。钳夹进入蛋蛋的血管并切断，放置一边警醒后人。检查左侧蛋蛋血运充分健康缓纳，用可吸收线沿残留边缘对位缝合。此时男童开始哭闹躁动，建议麻醉师点击右上角关注予以追加麻醉。由于关注点击不及时，患者追加麻醉效果差，皮肤缝合效果不理想。手术切除已完成，我是水果医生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真实更有趣的。